TPET 超性毛巾自动化生产线，人机界面操作系统，一键设置，简单易用，实时监控机器的运行状态。通过 SPV 数据管理系统采集数据，实现精益管理生产，减少企业运营成本。全自动送料，自动定场裁切，双层送料一次2片，大大提高生产效率。4伏拉料，避免尾斜，实现面料零损耗。可根据工艺需求选择不同线级工艺，自动缝制、自动剪线，线头控制在3毫米内，效率高达2000片每小时。配备自动收料装置，自动技术叠料，品质高端，适用于精微面料产品的缝制生产。